家己动手种的心意总是特别珍贵。嘉义育人国小有一项特色的课程，学生伫咧去年10月就业种，用4个月时间亲身照顾，至阵花栽收成啊。学生囡仔甲花草摕来卖，用这款收入甲学校弱势同学斗相共。学生囡仔甲挽落来的花叫做一束一束。嘉义市育人国小综合校的特色课程，参社区在地产业做结合，互学生家己种花、家己来卖，帮助学校内底弱势同学。帮忙拔杂草，然后灌溉、浇水那些之类的，最后剪花也很难剪，很辛苦。那可是你喜欢上这个课吗？喜欢。过程中拢会表示讲吼，伊将来毋知影讲种花是遮尔辛苦，啊，了解到咱农民的一寡遮辛苦，啊，会当将这个经验类推到其他的物件啦，吼，像讲稻米啦、水果啦等等，啊，就较袂囡仔较袂去浪费。遮的花草拢是育人国小4年的学生亲手种的，因毋但逐工照轮照顾花草，嘛拢有做成长的记录。经过要4个月的时间，总算会当收成。学生囡仔嘛爱利用时间来挽花。这种课程有趣吗？有趣，因为可以不是坐在教室里面上课，是出去外面学不一样的知识。校长表示，学校替一寡弱势学生提供圆梦计划挑战，花草义卖的收入会成做圆梦计划的经费。虽然每项计划经验无讲介悬，但是种花甲挑战计划的学生除了学习，嘛会当互相协助甲付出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